哎呀，这讲个啥呀？水滴。你给我个锁子甲也行。我没让你这一波给。蓝 buff， 各位注意，新的冠军诞生了。谁能配得上蓝 buff 呢？地心之势，飓风永存。没人吗？他们的命运由我亲手封印。我操！金鳞龙，二没用。二没用吗？我就选二，我就选二。听说二没用，我一手蓝 buff 努努，给我吃。这农奴咋不吃老母猪呢？未来是属于全人类的。前进之路，反正我就六分，我无所谓。八级还是可以的，上九只能等下一局了，没啥问题呀、啊。我这幻境龙只用六个人，我上九干啥呀？我六个人直接保幻境。
啊，补一张布隆就完了呗，或者补点重骑。这怎么每个人都这么狠？都给我一顿打，我操！也要把大剑吧，努努这科技枪来一个，来狂徒，也没用啊，这几天本来没长肉，昨天吃了个宵夜，143。还是吃宵夜长肉啊，发现半夜吃火锅最长肉。我有这么弱吗？我连他都打不过呀。为什么这波赢了呀？我不能理解。不过无所谓，我们已经无敌了。给我个大棒，我就起飞。给我来个大棒。差赌包呢，下波来个公里圆弧的话还是可以的啊，努努就无限吃。
重骑也能卖的，为啥不能卖呀、啊？有什么不能卖的？重骑卡钱了，随便卖。我现在应该也还是个 P。这为什么不是叠加呀？聚光永存，给我吃精致连败，来个大棒，我莉莉亚是不是也应该拿？我这全三呗，我咔咔一顿地全三级，全三星，我是黄金圣斗士。莉莉亚也可以要啊。最后一件来黄图就完了，这怎么还有追散的妈的呢？光明法宝，啥也不是。我这就
3块钱、4块钱，我这全2块钱，我这全追，全追。这下波上啥呀？这下波上永恩，完了下重骑。不能下重骑，要下也下布隆。有叠加，我们就下布隆。来狂徒，羊刀有了，有。幻境转吗？幻境转可以用啊，叠加。重骑转还幻境转吗？我操！那我们古银马补莉莉亚，布隆应该能补药了吧？重骑转怎么可以呢？那肯定是幻境转啊，肯定是幻境转，挖幻境啊！布隆可以不要甩了，珠光莲花可以。虎虎何为老虎，助人为乐。上银马，银马带幻境，拔幻境。战斗即可开始。怎么还能动起转呢？战斗即可开始。这都不要，补银口就补莉莉亚，布隆不上了。咔咔一阵地，枷锁了吗？这咋这么幼？枷锁。莉莉亚不生了啊，没有那钱生。一会儿三星努努把蓝 buff 卸了，给枷锁。攒点钱，
这奶妈我怎么觉得我拿不着呢？没人要奶妈，我要。发一张地出来吧。助人为乐。一些古老的东西在角度。这么难吗？战斗即可。留个十块吧。出来了。把这永恩估计上不去。不行，扔一下，一共就一张，拉倒，不要。你咋满血呢？你凭啥满血呀？给我下来！妈了个巴！你敢满血？我都没说我敢满血，你敢满血？我在这满血。他敢满血？我的天哪！我这是给了他点面子了。小小包子可笑，最好能给个腰带加魔抗或者腰带加锁子甲，这都可以的。给点黄装腰带，蓝给了给了吧，就这么地儿。补一个重骑兵就 OK 了。
没想到七级居然能递出来亚索，这1%，1%不是在这闹笑话呢吗？这1%。把我的最后一个蛋给他吃了。我们好像是无敌了，本来我只想扣6分，我没想到这把居然要吃了。你们说这叠加我追不追？我不追我干啥呀？关键我不追我的钱往哪花呀？追追个屁！不是我这不追我没地方花钱呢，我花不了钱，我只能地牌。我不追我干啥？我又不能升级。我这农奴可太狠了，谁也打不住。电刀吧。可以给叠加。我第一张莉莉亚或者是老母猪啊，完了我们再上一口，要不然可能不好递。而且我还可以递一下那个曙光。行，就一张这个就行了。哎，要不然永恩地了得了，磨磨唧唧的。都差一点怎么着？换型怎么有点离谱呢？老母猪还有冒险加成，你早说呀！我早说呢。追这叠加是有点不现实，这不追银马好一点，这太贵了，好追银马吧。追银马吧，银马8秒控，叠加是个粑粑，叠加
能给个猜不？这样啊，住呗，看看住个啥，住破电刀子。攒点钱吧，嗯，攒点 money。把那光头给我吃了！哎呦我操！那这都听牌了，我在地上，牙锁。哎呦我操！再来一张牙锁。两星牙锁，幻形我打不过，我能打过那两家，但我打不过幻形。幻形得他们打，你能打过幻形不？不行啊，你打不过我，我死了，不是你打不过我，我把你打死了，他把幻形，他幻形不吃鸡了吗？那我这不合适啊。人马撇了，撇了，撇呗。他打不过我，我把他杀了，然后那个幻形就吃鸡了。但我又不能不杀他，我不杀他我就死了。哎，没办法，兄弟，那算了吧，这把吃个鸡屁股吧，打不过他。我希望他打不过那家的那什么，但他死不了啊。难。青雨可以啊，直接给挂青雨牙锁。永恩有吗？来一张就完美。我去作战，要去战斗，没有是吧？没有那也没办法。调调站位吧，我这些不要的送了。牙总往后点站吧，前排是女的。
亚索再撅一下子，不行，打不过他，半型血太多了。本来这把是我吃鸡的，但没办法，他运气太好了，他老碰我，他碰别人家他就死了，我就打不过他，别的我都能打过，我就打不过他，我要气死了。